先做这个介绍够。哈喽大家好，我是浪神哥，来吧兄弟们啊，接下来就继续进行我们的啊日常任务啊，铁子，这个日常任务很重要啊，每天的这些东西啊你必须要搞一下啊，像这个商城里面需要的东西啊，看到有用的就记得买一买，像这个蝎的话尽量也买一下，因为它到时候有助于你这个整碎片，看到没，这个葫芦娃是昨天刚装的啊，这柱间飞间都也没出来呢。下面咱们就开始这个清理这个碎片啊，清理碎片的话下面的话选择一些你需要的东西来购买，走吧去。需要就买，不需要就不要，像那个合运的话就非常需要啊，直接买就行。然后现在的话我们金币就不够了，像这种情况你们跟我说应该怎么办啊。另外的话像特权商店里面的保护服是必须通通买出来，懂什么意思没有兄弟们？保护服啊必须见多少买多少，无论是特权商店还是道具商店，只要看见保护服必须要买，因为400块钱买五个就等于啊不到100块钱一个啊，非常的便宜，好吧兄弟们。没有金币了，回答正确啊兄弟们，这个时候就直接648就行了。兄弟们啊，先来4个量48啊，染红啊，直接就把这个特权商店干蒙圈了。兄弟们，今天咱就能把这个大蛇丸整出来了，大蛇丸整出来之后咱们再换一个什么，换一个什么，换一个雷影爱吧，行吧兄弟们，咱再换一个雷影吧，好吧小伙伴们，咱们整完这个大蛇丸之后把它替换成雷影吧，行吧，雷影一出那就是砰砰砰嘎巴这样砰，对吧，上去四兜一开直接莽就行了嘛，你们说我的4个红包能不能开出来3000金币兄弟们，我就问你们一下兄弟们，你们谁能给我说一下兄弟们，4个红包能不能出，充钱不打野超能力，你们兄弟们充钱打什么野，还用打野吗，根本不需要啊，来吧兄弟们，4个红包直接给我出30002500啊我去兄弟们啊，不行了不行了兄弟们不行了啊，我的妈，太有感觉了，我的天，那直接就是3000啊，非常的啊，来吧继续整这个特权商店啊，特权商店记住啊，这个别的东西都无所谓，这个保护服一定要来着，保护服的话一定要34片的啊，声望的话也可以要，保护服声望都可以要，别的东西看你情况，秘书之星愿意要就要，不愿意要就算了啊，愿意要就要，不愿意要就算了，这个东西无所谓啊，看自己，但是这个保护服一定要大蛇丸39片的啊，39片啊，最后一片大蛇丸 OK 了兄弟们啊，大蛇丸已经出来了，这个时候把它，刚才我说不了，把它切换成雷鹰爱啊，雷鹰爱你在哪里啊，你在哪里啊，啊找不到了，我说雷鹰给没了兄弟们，哈哈哈哈，这家真脏小伙子，雷鹰爱直接就不出了，就不出那是不行的兄弟们啊，好了啊，先一口气把它刷光，刷光之后咱们再去这个招募，再去招募大蛇丸，再去招募大蛇丸，这个魂玉的话前期也可以购买一下，因为前期的时候这个魂玉是不够用的啊，光靠你那个每天的那个任务征集所里面的那个是给的很少的，很少，根本就不够用，所以说我去次数上线啊，那个那点啊，是的是的啊，怎么就直接就任务上线了呢，脏死了呀铁子，脏死了，直接就给我来一个啊大蛇丸，兄弟们，这大蛇丸 PK 不用我多说废话吧，兄弟们懂的都懂啊，四大天王之一，那是跟你开玩笑的吗，对不对兄弟们，四大天王从来不开玩笑，直接开啤酒瓶，直接就把脑袋瓜给他剁下来啊，直接就把脑袋瓜给他开瓢啊，开瓢专业户啊，可不是跟你开玩笑，开瓢专业户永生的期望，哎呦我去，直接加了3000战斗力装备，立马装备啊，太帅了啊，钱还没花光，剩了9000金币，我吐了，充多了兄弟们好了好了，下面咱们来 PK 吧，行吧兄弟，下面咱们 PK 耶、yeah!